毛茸茸。呀，鼻涕江，真是你啊！女大十八变，越长越漂亮了。鼻涕江，鼻涕江，爸爸，来来来，好久没见你了，你变化也挺大的，大鼻涕不见了。嗨。哎呦，越来越帅了，还行还行。哎，来，我介绍一下，这是我闺蜜白爽，这位是我小时候同学，那个鼻涕江，大名江北方。你好，你好，叫我江北方就行了啊。这个是我助理 David， 哎，这个是我老同学梦中情人。什么梦中情人？还梦中劫匪呢？哎，我跟你说，你知道为什么叫他鼻涕江吗？因为上学那会儿吧，他总挂两道大鼻涕，就从来没见干过。这个就别提了。哎，我们坐着聊吧。行行，坐吧坐吧，来坐这儿。最近忙什么呢？我现在做风投呢，没想到吧？当年人见人厌那个小鼻涕江，现在，来坐吧，现在当家做主了。什么是风投啊？我不太了解你们这行，你知道吗？不太懂哎。简单说吧，就是给你钱让你花。这简直是疯了，这么简单啊？就。那你给我点钱让我花呗。可以啊，但是你得知道怎么花，花在哪儿，花了还得有回报。这么说吧，要是我给你一个几千万，你知道怎么花吗？几千万？你给我几千块我知道怎么花，你给我几千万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花。哎，你现在怎么样？要不你来投奔我。老婆回来了。等你呢。妈睡了。老婆，你跟白爽聊得这么晚呢？我跟白爽，我跟白爽能聊到现在吗？我今儿碰到一人，你先给我分析分析啊。你说如果我现在从幼儿园出来干别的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是，老婆，你这一惊一乍的，你想什么呢？幼儿园吧，好是好，就是赚的太少了。如果我现在出来去别的地儿上班，年薪百万。那我们以后想买什么就买什么，可以换车换房，你不是还想开诊所吗？简单。不是，等会儿，老婆，谁把你弄成这样了？弄得这么亢奋，谁呀？你碰上谁了？我碰上我的同学鼻涕江了。你什么脸呀？你还别瞧不上别人啊！我还真就不是瞧不上别人，你听听这名字，鼻涕江，别溅你身就成，你离这人远点啊！鼻涕江是他以前的外号，他大名叫江北方。你知道人家现在干嘛吗？干嘛？人家现在是风头大鳄，是北方投资集团的老总。小点声。李爷吧，人家说了，想请我去他们公司给他当助理，年薪百万。老婆，醒醒啊，还没到睡觉的时候呢啊！你什么意思呀？你是？瞧不起我，你觉得我干不了是吧？老婆，我没有半点瞧不上你的意思，而且我也绝不怀疑你的能力。就关键是，我太了解你了。你说人家一没天花乱坠这么一说，就把你给说动心了。其实那就是一个美丽的梦，那梦醒了也就完事儿了。你真让你离开幼儿园，离开那些心爱的孩子，你舍得吗？哎呦，我还真舍不得。就是。其实啊，我还真挺喜欢当幼儿园老师的，还真是离不开那些孩子。你看看，我就这么一说啊，哎，过过嘴瘾。现在好了，梦醒了，我踏踏实实当我的老师吧。哎，再说现在这普通老百姓不都是平平淡淡啊，清茶淡饭的在过日子吗？踏实。老婆一语道破了生活的真谛呀，平平淡淡才是真的。行，老婆，走，我伺候你洗澡去啊！走，快点！哎呀，喂，鼻涕江啊，稳蓉蓉，刚才电话没电了。毛蓉蓉，我再声明一次啊，你要是再叫我鼻涕江的话，我就跟你没完。你说什么呢？别闹啊！妈，我得打个电话，你要不？啊，我明白了。嗯。喂。我说你还犹豫什么呢？我问你，你想不想过想什么时候飞就什么时候飞的日子？想不想拿年薪百
100万的酬金，想不想当都市的经理？这个世界呢，谁都离得了谁。这个幼儿园离了你毛茸茸照样转，但是你离了我江北方，得找多少色彩啊！行了，鼻涕江，你别诱惑我啊！什么？我诱惑你？哎，说明你愿意被我诱惑。现在，亲爱的，机会就摆在你面前。你要是跟我说 no， 不会后悔的话，我无话可说。但我知道你不会说 no 的。最后我再声明一点啊，你要是再叫我鼻涕江，我就过来非礼你。你是我梦中情人啊，我当然得帮你了。好吧。那你让我考虑考虑。哎，我八卦一下啊，你别不高兴。你最近是不是被你那个极品婆婆整得人不像人，鬼不像鬼啊你？妈，您刚才偷听我电话。谁偷听你电话了？我刚才听到挂分机的声了。你先给我拉起来。我就看那电话灯亮着呢，我想听听是不是找我的。怎么可能啊？你刚才明明看见我接电话来着。就算您不知道，你怎么可能听到刚才才挂电话呢？我不听，我怎么知道我儿媳妇背着我儿子给别人打电话，还眉来眼去打情骂俏的？我怎么打情骂俏了？蓉蓉，你别忘了你自己已经是于家儿媳妇了。什么叫梦中情人？梦中情人多难听啊！您看，您就是偷听来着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我告诉您，以后请您不要偷听别人打电话，这样非常不礼貌。他礼貌，他还要来非礼你。那就是我一老同学，说话随意点，这很正常呀。跟你随意，他说得着我吗？我怎么就把你逼得人不人鬼不鬼的了？啊！您看，您还说没偷听我电话呢，您听得比我还全呢。不听能知道吗？不听是造谣，听了是事实。太过分了。那么着急找我怎么了？我可是扔下一大堆工作来见你的啊。江北方。哎，怎么不叫我鼻涕江了？有些事儿呢，我必须得跟你说清楚，要不然我心里不踏实。说吧。你说谁是你的梦中情人啊？啊？回答我呀。没事吧你？把我叫过来就问我这个？还一本正经的，这事儿对我非常重要，我必须得问清楚、问明白了。你就告诉我谁是你的梦中情人吧。没事吧你，毛蓉蓉，咱俩谁跟谁啊？那么多年老同学了，都快成亲戚了，一句玩笑话，你至于吗？这是你说的啊，只是玩笑而已啊。对啊。听明白了吧？听清楚了吧？妈，都听到了吧？蓉蓉，这么巧在这儿碰上了。行了，别再装了，都跟了一路了，有什么巧不巧的？您都听到他刚才说的话了吧？啊，他说这是玩笑话而已，这是我同学，中学同学。啊，你说我们俩熟的都快成亲戚了，能怎么样啊？这下您放心了吧？介绍一下，江北方，我婆婆。哦，阿姨你好。啊，江同学，你好，真巧在这儿碰上你。我这同学呢，现在呢开了公司，当了老板了，想请我给他们去帮忙，就这事儿。对。哟，那可不行，我们家蓉蓉，我儿媳妇儿还是当幼儿园老师好，教书育人，培养下一代多神圣的职业呀。公司不行，公司大部分都不靠谱，说不好听话，大部分都是骗子。妈，您说什么呢？我不是你是不是骗子咱且不说，但是虽然你们是同学之间的关系，男女之间还是应该有个距离，别开口一个梦中情人，闭口一个梦中情人，让人听着多不好啊！你看这一见面啪还到一块儿了，这样大庭广众之下这不好。哎，亲爱的，呀，说你呢，注意分寸啊，注意分寸。
买单。你干嘛去？上于宽那告我的状是不是？是，我就是去告状。我现在就找于宽，我让他评评理。你今儿不但偷听我电话，你还跟踪我。妈，这不是为你好吗？以妈多年的社会经验、洞察力和判断力断定，这个人不是个好人。有他这样吗？明明知道你已经结婚了，还给你打电话说什么老情人呀，要非礼你呀，这亲爱的，有这样的吗？这显然就是一个流氓啊！你说什么呢？什么流氓啊？那是我朋友，我就知道您会多想，所以我让您在旁边听得明明白白的，合着您还没明白呢？你帮理点，怕你掉下去吗？怕你上当受骗吗？怕你吃亏？这是什么亏了？人家给我介绍高薪工作，人家那是在帮我，人家是在感恩。有那么好的事儿，从天上掉一大馅饼砸你头上了？我再跟您说一遍，那是我朋友、同学、发小，没您这么干的。那个流氓又来电话了吧？啊？老公啊，啊，要开会，行，那你别太累啊。好，咱回家再见。爱你啊。喂，儿子，什么事儿啊？哎，什么事儿？哎呀，你看。不就不回来吃个饭吗？这事也跟妈说一声。行，妈知道了。啊，妈照顾好自己。哎，蓉蓉也能照顾好自己。嗯，你说什么？你都多大了？你真是的，爱妈老挂在嘴边上。行，那妈也爱你啊。哎哎，好儿子啊。嗯嗯嗯，哎好啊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回家再说吧。嗯。哎呀，儿子就是儿子。哎，蓉蓉，妈为你好。怎么样？嗯，真挺不错的，够气派啊！这大落地窗户，嘿，真敞亮。不错吧？不错，跟我说说呗。我看你刚才心情不好，到底怎么了？不会跟老公吵架了吧？哎，你别跟我说你现在过得不好啊。过得好，好的不能再好了。哎，对了，刚才呀，我进这个大楼之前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老公不是牙医吗？前几天他带我来这儿看过房，说是想租个门面，开个诊所。行啊，小日子过得不错呀，都自己开诊所了啊。有什么不错的？就是想自己创业，多挣点钱呗，跟你们这些有钱人没法比。你少来啊！怎么样，我没忽悠你吧？到我这里，年薪百万不是吹的，是真的。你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，我随时欢迎。行啊，让我再考虑考虑吧。蓉蓉，你得给我个机会报答你吧。哎，行了，以前的事儿别总提了。好了，我也看完了，你也显摆完了，我该回家了。走了啊！哎，我就不送你了啊，让你那个极品婆婆看见，我又吃不了兜着走。我让我秘书送你。不用，我自己能回去。车已经在楼下等你了，去吧。行吧。谢谢啊，鼻涕江，你这儿真挺不错的。我等你答复。哦，对了，王小姐，这整栋楼都是我们江总的，他想请您从中选一层做您的私人诊所用。整栋楼都是鼻涕江的？王小姐，应该是江总。对对对，不好意思，江总。哦，对了，这位是我们江总的助理阿金，这个是他的名片，您随叫他随到的。很高兴为您效劳。我也没什么事儿，行，那我收着吧。外面还有辆车，以后归您使用。不用不用，你们今儿送我回家就行，麻烦了啊。这边，毛小姐。嗯。蓉姐慢走。哎，好嘞，再见啊。
看那个？对呀、啊，那是我嫂子，太巧了。嫂子？哎呀，就你车呀，太有钱了，发了。这是我们老板江总的车。啊？咋回事啊？呀，快跟我说说，快跟我说说，说说说说说咋了？哦。刚才给于快打电话，人家怎么说他不干了呢？不可能吧？啊，对了，于快他搬办公室了，不在那间了。那间是一新来的，他真是的。单位没什么事吧？没什么事啊。妈，你以后你要找他，你就打手机。啊。呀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这是我帮于快做的一个护牙宣传。啊，就是广告吧？算是吧。闲得也住，你忙着吧。嗯。老板好，这是新上市的产品，请您过目一下。哎呀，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要叫老板，土不土啊？刘小姐好。地瓜脑袋呀，要叫于太太。于太太好。啊啊，这些新产品哈、啊，那你就摆上面吧。啊，然后洗头的时候呢，根据客人不同的发质提供这些洗发产品啊。记住了，明白。记住啊。记住。于太太。于太太好。嗯。你这上面再卷紧点啊，这些重新卷。啊。喂。那咱们可以签续约了啊！对了，签你的名就行了，别到时候你的电话也联系不上了。我保证24小时开机，随叫随到。我老公是艺术家，一般搞艺术的都特别投入嘛，做什么事儿总跑一些深山老林里去啊，找寻灵感，所以手机信号可能不好，你可千万别介意啊。哎，你对你这个男朋友还真是不错。其实我这个转租啊，就是因为看他开这个画廊啊不赚钱。是不是啊？老是入不敷出的，到时候欠我的租金怎么办？哎，不过我发现你这个人很爽快，一下子2年的房子都给了。这搞艺术的能赚几个钱呢？您不涨租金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哎，那也不能老亏啊，是不是？你养他呀？哎，谁让他是我老公呢？同甘共苦。嗯，哎，你真的让我很受感动啊！下次我见到于姐，一定要好好夸夸你。谢谢您，谢谢您。啊，对，那个。哎，这是我时尚院的优惠券啊，免费美指甲还有美发都是免费的啊，咱们共同财源广进。哎，好，谢谢谢谢，哎，共同发财，共同发财，哎哎，这样签约签约签约啊，哎。美甲店容易吗？啊，还得给他交房租。你看他回来的啊，回来他要对你不好，你告诉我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哪找这么好的媳妇儿去？勤劳勇敢能挣钱，多好的媳妇儿！妈，妈，你刚才夸我了。啊，夸你呢。就说你啊，只要做得好，妈就及时提出表扬。啊，妈原来在单位当领导的时候，只要下边人做得好，妈说远了。说远了，妈夸你呢啊，夸你是好媳妇儿。哎呀，你看你们这叫什么？叫夫唱妇随啊。好，妈，那好媳妇儿是不是有啥都得跟妈说，不能瞒着妈？那当然了，得跟妈一条心呢。对，跟妈一条心，妈那有事我得跟你说。你说，妈
这儿不安全，回你屋说。哎呀，那咱自己家有什么不安全的？你就说吧。啊，那我小点声说。好，妈。哎呀，你就说吧，还用小声？你看你真是啊，你说，嗯。啊？说什么？于快辞职了？他还要自己开业去？我说呢，会给打电话，他不在呢。我一问蓉蓉了，还吞吞吐吐。妈，这更可怕的还在后头呢。还有，这个是绝密、绝密的绝密啊！快说吧。回来了，老婆，我回来了。老婆，你这是干嘛呢？还能干嘛？这是给我们的诊所设计的一个护牙宣传。哎呀，这卡通形象太可爱了！这灵感从哪儿来的？我们在幼儿园给孩子上课的时候，为了启发孩子的形象记忆能力，就会用这些卡通的形象吸引他们的注意。同样的道理，我觉得我们的牙诊所也需要有这种卡通的 logo 来吸引顾客的注意。老婆，你想得太细致了，你太好了。你说我怎么那么小肚鸡肠啊？我还想呢，我回家你肯定还得接着生我的气呢。我才懒得跟你生气了。是。那你说我跟你生气对不对吧？对，你生我的气肯定没什么错，是吧？但是你也知道，我不会在外边干什么出格的事儿，是不是？但是，我跟同事见面这件事我没告诉你，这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瞒着你，我以后不这样了啊，老婆。嗯，下次注意啊。哎，警钟长鸣。是，这次就把我震得嗡嗡的。哎，对了，老婆，你看，哎呀，我给你买了个好东西，你看看喜欢不喜欢？你怎么又乱花钱呢？怎么乱花钱呢？咱有钱，诊所都开了，包都买七八个了，还乱花钱。喜欢吗？这诊所还没开呢，你就瞎买。这多少钱啊？贵吗？多少钱你都值得拥有，你就说你喜欢不喜欢吧。颜色款式都是我喜欢的，品味不错啊。哎呀，太好了，那下次还买这种款式？没有下次，下不为例。明白了，下次买别的款。我试试看，赶紧试试，看看。喂，妈，你不吃了？气都气饱了。那给妈留点菜啊，给妈留点菜。甭给我留，你过来一下，我有话问你。那我去，我也吃好了，我洗碗啊。草莓。啊！哎，你是不是又跟咱妈说了什么不该说的话呀？没说啥呀。你好好想想，你是不是又捅什么娄子了？没，什么真没。就我虽然成不了啥大事吧，我也不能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哈。我不能孤立我老公辞职啥也不干。你就，不是草莓跟我说，我到现在都得蒙在鼓里。草莓说的你能信吗？草莓说的可不一定是真的。怎么了？蓉蓉，愉快辞职是不是你撺弄的？啊，妈，这事跟蓉蓉没关系啊，是我自己决定的啊。为什么不告诉？不是怕你担心吗？我担心什么？好事我担心吗？好事我表扬还表扬不过来呢，好事我担心吗？自己开业。那是个小数目啊！你哪儿来的钱？哎，你给我说说，你哪儿来的钱？好，好，好，别着急啊，我一五一十告诉你，那钱是我跟银行申请的贷款。银行是吧？多少钱？利息怎么算？你给我说说。哎，妈，这利息这块我明白，我贷过。草莓，行了，这没你的事儿，大哥自己的事儿啊，你先出去吧啊，你出去吧啊，草莓，先出去吧。草莓，坐着。谁敢让你出去？你坐着。干嘛出去啊？
我还告诉你们，草莓让我刮目相看。人家草莓用自己辛苦劳动挣来的钱帮助于济，这叫夫唱妇随，不像有些人。妈，我跟于快怎么了？我们俩都还年轻，就想出来闯闯，自己创业，这还不是为了咱们家好吗？这有什么错呀？说得好听，为咱家好，为哪个家呀？为你自己吧。哎哎，妈妈妈，你是跟蓉蓉有什么关系呀？你别扯上她，这说我呢，你接着说我啊。蓉蓉，我也不是指责你，但是我这个当妈的不能不顾及我儿子的面子。你看你这顾及我儿子的自尊。什么面子？这又扯哪儿去了？跟自尊有什么关系呀？真是的，扯远了啊。妈，你想说什么？您能说明白点吗？非让我说破了是不是？我是怕大家不好看。我们是正儿八经的人家，是英雄之家。做人就得堂堂正正的，来不得歪的邪的。尤其是女人家，都结了婚了，就得规规矩矩、稳稳当当。不是说我，妈，您这是在说我吗？我什么时候不规规矩矩，什么时候不稳稳当当了？您是不是听别人说什么了？误会我了吧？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草莓是用自己劳动挣来的钱帮助于济。那蓉蓉也不差呀，蓉蓉自己的实际行动支持我开诊所，这怎么了？挺好的呀。我刚才说草莓是用自己辛苦挣来的钱帮助于济。妈妈妈妈，你不用兜圈子绕弯子了。你就直说，大哥，妈的意思吧，你没明白。妈的意思是这样的，就我刘草莓，我是用我自己个挣的钱给于济交的房租，但是嫂子呢，她是用别人给她的房子给你开的诊所。草莓，你别瞎说啊，哪有这么回事啊？真的，我没瞎说。那江北方的秘书杰西卡都跟我说了，说要送嫂子一层楼给你开诊所，对，还要送嫂子车呢。嫂子。你这么看我干啥呀？那你敢说没有这事儿吗？对吧？可这事儿，人穷志不短。退一万步说，就是于快辞职了，要自己开业，我们可以贷款，绝不能用别人的钱。好好好好好好好，知道了啊，知道了啊。今天就到此为止，不说了啊。妈，知道你们也是为我们好，是吧？但是再说多了就没意思了啊。哟，怎么着？开小会呢？又背着我开小会呢，是不是？怎么了？情况有一丝严肃哦。说正事儿呢。怎么了？我再最后说几句啊。第一，于快坚决不能辞职，明天就回去上班去。第二，那姓江的钱咱不能要，就是要饭也要不到他门口。再就是蓉蓉，你赶紧跟那个姓江的断了一切联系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咱们是英雄之家。咱必须堂堂正正的，在咱家绝不允许有半点歪的邪的。散会。怎么就散会了？哎，蓉蓉蓉蓉，哥哥，蓉蓉，草莓，你说不算。妈，怎么了？该干嘛干嘛去。不是，妈妈，哎，果儿果儿果儿，哎，果儿，冷静冷静冷静啊，冷静。妈妈，没事没事，你歇会儿啊，消消气。怎么了？炸什么？我又不是马，干嘛炸呀？妈，没事。不是不相信你，我不就问问吗？你问问就是不相信我。就你小点声，别让他们听见啊！你这大晚上的，你说你穿这么漂亮，你干嘛去啊？我想自己一个人静会儿，自己待会儿。那你上哪儿啊？你管我上哪儿呢？我想自己待会儿不行吗？你别跟着啊。老婆，那你早点回来，注意安全啊！你穿太漂亮了，你这不安全的。你咋什么都知道呢？江北方秘书杰西卡是我老同学，您咔咔都跟我撂实底了。原来江北方是嫂子的老同学，就跟李建东是嫂子老同学一样一样的。少跟我提李建东。哎，你说江北方为啥送嫂子房子和车呀？这一个男人一个女人，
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能不出事吗？你才出事呢，刘草莓，你是特别的盼着出事啊！我告诉你，你怎么着也是快做我二嫂的人了，你能不能改改你城乡结合部的气质？我告诉你，你要再这样，你信不信我让余记休了你？那快点，别跑，赶紧赶紧找你哥去，他们俩走了。刚才我话跟他说过了，我刚才说话说过了。草莓呢？啊，妈妈，我在这儿呢。呀，赶紧，我换衣服去啊。哦。你看看你，啥事你掺和就乱。妈呀，妈，哎，啥事能少得了我呀？这家伙。喂，哎，白爽，我愉快。那个蓉蓉在你那儿吗？啊，对，蓉蓉在我这儿了，你放心吧。哦，在呢。啊？晚上不回来了？哎呦，你就放心吧，就今天一晚上他归我，保准明天一大早啊自个儿就回去了，到时候我拽都拽不住他。行，没问题，你跟他说，让他踏踏实实住着啊，不着急啊，跟你好好聊聊天，是吧？你们也早点睡啊。行，放心放心放心，没问题。好嘞好嘞，那就这么着啊。好嘞，哎，再见。大哥的手机放家里，毛茸茸手机关机，他们俩全都联系不上。这样啊，我现在去他娘家，你去那个他那个朋友白爽了看看。好，我干啥？你待着吧。老实跟家待着啊！哎，要不我也去吧，人多力量大呀。又不是去打架。又咋的了？我又办错事儿了？找什么呀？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！我手机忘带了，我出门的时候把手机落家里了。要是家里人他找我找不着，他联系不上我，那不得炸了锅了？不心碎了？哎，心碎。那爽，你能不能帮我给家里打个电话，你就说我在这儿呢？放心吧，电话早就已经打了。你打过了？啊，什么时候打的呀？就刚刚，于快打过来的，他担心你。哎呀，打过了我就踏实了。哎呀，我就不用担心了。吃点水果吧，刚洗。我饿了，吃点零食。这是，我还是回家吧。哎，你就不能多待几分钟了？我把这个带路上吃啊。哎，我说毛蓉蓉，你不蒸馒头还不争口气啊？小心！哎呀，对不起，有烫到你吗？没事，是我不好，我撞的你。走这么近干嘛呢？那个，我们家蓉蓉没来吧？没有，没来过。有事吗？拌了几句嘴，算了。哎，想去哪？我上他妈妈家看看去。现在这么晚，你过去那不是摆明有事吗？你还真是提醒我了，也是让人娘家一看，以为我们婆婆家欺负儿媳妇儿。那先来坐一下。喂，哎呀，你说真是你们，行了行行，好了，嗯，没事了，啊，你快忙你的吧，那你小心点，啊，没踏着你们，没事。
真的，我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回来了。你看我妈见了你多高兴啊！老婆，我真的不是不信任你，我是怕你受伤害。在这一点上，你完全可以相信我，我绝对绝对的信任你，因为我太知道了，信任是婚姻的基础。一个没有信任的婚姻，早晚得破裂。我跟华庭路就是最好的例子，他就是不相信我，这结果怎么样了？离婚就跟大病了一场一样，真不是谁都能承受得了的。现在好多人都不懂，整天嚷嚷着过不下去了，过不下去了，要离婚吧，要这个吧，要那个。你这事儿真的轮到自己头上，那就跟一场灾难一样。离婚就是伤筋动骨，那就等于把房子推倒了重新盖。你最痛心的是还会累积到家人，尤其是孩子。你看我平时嘻嘻哈哈、大大咧咧的，整天没个正形。其实我特别在乎咱们的婚姻，特别在乎，因为我过去都经历过。我太知道婚姻是怎么回事了，我特别想小心翼翼地捧着咱们的婚姻，生怕一不小心把它给摔坏了。我就想好好跟你过日子，一辈子跟你在一起。我不想让任何小事伤害到你。如果说我家人、我兄弟姐妹做了什么让你受到伤害的事儿，他们一定是无意的。一个大家庭嘛，是吧？那整天吵吵闹闹的、磕磕绊绊的，这都正常。那本身也是生活的一部分，是不是？是啊。所以以后你都得信任我。当年呢，要不是他救了我弟弟，恐怕我现在就没弟弟了。你看又来了，这事儿他都说了好多遍了，见我一次说一回，你说烦不烦？真的真的，我们全家呢都非常感激他。当年我爸为了感谢他，还想给他家钱来着，可是他爸妈死活不肯要。废话，能要吗？你让我把话说完行吗？现在呢，我有能力了，也想为你们做点什么，就当是报恩吧。你看你这同学多好啊！哎呀，你俩羡慕死我了。哦，对了，你看房来是吧？嗯，对。这样你看吧，挑中哪层呢，我送给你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，朋友归朋友啊，做事归做事，送就免了吧。不过打个折倒是可以的啊。一定要送，你小意思。哎，不过有一点我得提醒你啊。嗯。以后呢，要是我老公跟你在一个大厦里边上班的话，你得照顾他。你要是敢欺负他，我就跟你没完啊！鼻涕僵。哎，蓉蓉，你叫人外号不好啊。不过听着倒是很亲切啊，很亲切。本来就是，你别看他现在人模人样的是一老总，他小的时候两道鼻涕一直挂着，从来都没干过。没事，他还腆腆，可逗了。好吧。所以我们叫他鼻涕僵。对吧，鼻涕僵。看看你，你老鼻涕僵，鼻涕僵的，这样不好啊。不好意思啊，鼻涕僵。那我们就下去看房。哎呀，你都怪你，我都让你给拐跑了。什么鼻涕僵啊，江总。不过这个确实说着挺顺口啊。那行，你俩真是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那江总。不打扰你了啊，我们先下去看房去。我陪你们看吧。不，别别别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鼻涕僵，我知道你挺忙的，你忙你的吧。行了，好吧，你别再叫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啊！留步，留步，江总，快走啊，走啊。看好了，告诉我。
这一百三，这一百三，这一百一，这一百一。啊，就这个，美好时代。哎，好嘞。一百三哈。哎，好，这还有合适的钱。涂阿姨，您真会选。哎，这个蛋糕，是我们老板亲自研发、亲手制作的。你们老板在吗？啊，在在在，您等一下啊，我给您叫去。不不不不，不用叫，我这还有急事儿呢。你把钱收好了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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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您慢走啊，涂阿姨，慢走啊。哎。小顾啊。哎。你刚才跟谁聊啊？啊，涂阿姨。是吗？对。他人呢？人走了，就过来买了个蛋糕。哦。买的美好时代。他买的美好时代。对呀，涂阿姨还说美好时代蛋糕特别好吃。美好时代特别好吃。嗯，你笑什么呀？嗯，没事儿，我看见他已经去过了美好时代。嗯，这个毛茸茸，给我介绍分享给我这个独享项目。看什么看？你见过帅哥吗？怎么怪怪的？阿姨，哎，您千万千万别这么客气，按说应该我去看您才对。不是，你说，于快在你这工作这段时间，你对他挺关照的，我这是来看看你。人家于快要单干了，没办法。其实啊，涂阿姨，自己创业多难。说的是啊。我实话跟你讲，我根本就不同意他离开你这儿。事先他没跟我讲啊，我知道以后我把他批了一顿，我把他们俩一块儿都狠狠地批了一顿。嗯，还有一个事儿，我还没告诉于快呢。现在啊，私人牙诊所要缓批，审批私人牙诊所要求特别严格，说是要管控。缓批？对。那就是没批呀。对呀。呀，那是好事儿啊。不，那他还能回你这儿来吗？我是巴不得他回来呀、啊！我不瞒您说，涂阿姨啊，他走了以后，我这好多患者非常不满意，患者认他呀。是他技术好。对呀、啊，他走了，等于是我少了一条胳膊。涂阿姨，我求求您，你也帮我一个忙，您帮我劝劝他，你让他赶紧回来。包我身上了，啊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行了，我走了。哎，涂阿姨，你别忘了吃这个，特别好吃，特别好吃，你快吃了啊！谢谢你啊。哎。现在我想跟你再谈，把他这个再抓高点，把海拔提上去，把海拔提上去啊！哎，提上去，哎，就一看就老霸道了，那个发型太成功了。小梅，好，你找我呀？嫂子，哎呀，嫂子来，你快坐，嫂子来来来，快坐。哎呀，你可来了，嫂子，嫂子，那天那事儿你千万别怪我，我真不是有心的啊，是，别往心里去。我没有，事儿都过去了，别提了，没事儿啊。嫂子太大度了，嫂子，今天我亲自操刀，我给你做个全新的产品，都是舒磊的，那坐上老舒服了。嫂子，你必须坐，不坐我跟你急。行，那我坐了。哎呀，嫂子太通情达理了。小韩，准备一下啊。嫂子，我先给你按摩按摩啊。嫂子，今天我找你还有两件事儿想跟你说。嗯，第一件事儿呢是关于我的，第二件事儿是关于你的。嗯，你想先听哪一件？还是先说关于我的吧。行。嗯，我把于记那个画廊的名字给改了。改了？啊？改成什么了？草莓画廊啊？哎，嫂子，你啥意思啊？你嫌我没文化啊？
余云霁怎么说是艺术家，嫂子，你看你又这么有品位，我怎么那得进步进步啊？啊，那改什么名了？嗯，叫 YL， 咋样，霸道吧？刘草莓，你这有点不太地道啊！你明明知道我跟愉快的诊所叫 MY， 哎，你现在改个名叫 YL， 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不重了吗？这不默契吗？哎呦，我们现在已经在办批文了，等批文办下来就开业了，你有点抄袭的意思啊？哎呀，你说这批文，我说的另一件事就是关于批文的。我有一顾客就是管私人诊所批文的，他说现在对批文要求特别严格，叫一切暂缓。那暂缓啥意思啊？那就是遥遥无期。你看你房子租完了，你办不下批文，你怎么开业呀？真的？我能骗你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先说我的事儿啊？啊？那先说你的，就听不着我的事儿了呀。担心啊，这风险咱早就考虑到了，是不是？咱经得住啊，咱经得住，放心，老婆有老公的啊，有我的，那没有过不去的坎儿。你应该知道咱现在最需要面对的人是谁。咱妈。对，妈，好好跟咱妈说啊。妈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这批文这不是要暂缓吗？所以这牙诊所我就决定了，就先不做了。不做了。嗯，你躺好了，躺好了。啊，你躺下。柔柔，真不做了。你躺好了。啊，不是，您说的没错，我们还年轻嘛。对，我们还年轻呢。我们就有的是时间。哎，有的是时间。嗯，有的是时间，就有的是机会。有的是机会，对。然后就是，我们不着急。你急死我了！他什么意思呢，妈？他绕来绕去。反正妈，您放心吧。哎，对，他就是让你放心，就是说我们还年轻，我们有的是时间，我们现在不用着急，就这意思。妈，你听明白了吧？听明白了。哎，明白就行了。那诊所不干了，那房子不都已经租了吗？嗯。那租金不都付给人家了吗？那这钱就打水漂了。躺好了，躺好了。柔柔，这钱怎么办呀？能收回来吗？躺好了。这钱是怎么？这钱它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不是那楼吗？那层楼，那黄金地段，那一转租马上就租出去，好租极了。啊，对，那个可以转租，很容易，就是把价钱谈好就行。这万一碰到那些你喜欢的啊，那可能人一高兴就给好几个月的租金呢。这有点过了，有点过了。我已经跟那个凯文谈过了。啊？凯文说什么？这敲，接着敲。啊，他就说希望你能回去，他舍不得你走。哦，也确实，他确实离不开我。我这一走，对他打击挺大。那正好啊，你说你现在不干了，他那还有空位子，你赶紧回去吧。是，可以考虑回去。是，没错。嗯，对。嗯，妈说的没错，分析的太对了。嗯。我怎么觉得你等等。嗯。我怎么觉得你们俩是不是合起来蒙我呀？嗯，哎，我觉得这空调有点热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蓉蓉，走，你坐着。我可告诉你们啊，蒙别人成，蒙我可没那么简单啊。我涂香香可是火眼金睛，什么事儿逃不过我的眼睛。我看，你把头抬起来，我看。自然吗？挺自然的呀。这哪是像蒙人呢？这你看多自然呢！这事儿怎么蒙您干嘛？没必要蒙您，没有，确实也蒙不过去。你对妈，您放心吧，我们还年轻。对，还年轻。就我们年轻还就有机会，有还有时间，来得及。哎呀，反正妈，您，
值得信任。哎，你这句话说的对，这就说的准确啊！你绝对值得信任我们，我们绝对没蒙您，他就这意思。我的意思啊，妈的意思是你赶紧给妈倒杯冰水，给妈也热，快点。我的意思是，我觉得不对这事儿。我必须得谢谢你，你看，要不是今天你配合我，那咱妈怎么能放过我呢？是不是？但是啊，我得批评你，你今天这个配合有点疏于练习啊，以后还得多练练，是吧？露馅了吧？差点露馅，你还是不够坚定，你信念感还要再坚定一点啊。哎呀，这不是批文暂缓了吗？没关系，那咱就招商，是吧？共同开业，我就不信了，天底下还有我走不通的道。没问题的，我相信你啊，老公，你一定行的。再加上我这位贤内助帮忙啊，但是老爸老爸，家里的积蓄我全都砸进去了，我还跟银行借了钱了。嗯，哎，要实在不行的话，那问我爸妈借点吧。那不行，你千万千万别跟他们说啊，让我以后怎么见二老啊？那我能帮你做点什么呢？现在对我最大的支持，就是亲我一下，给我力量。这个简单，来吧，给你力量啊。嗯，好嘞，有劲儿了。好吧，你先睡吧，我今天晚上不睡了。别啊，那你不睡了，那我也陪着你。我给你力量，我赐予你力量。哎呀，你这是哪儿给我力量啊？你这完全是让我背着你啊。哎，老婆，你看这么写行不行啊？如果你的临床操作水平超过我的标准，我的分成比例还可以再低。行，行吧，你说行就行。行，那就发上去了。草莓，妈，啥事儿？啥事儿？你大白天怎么睡成觉了？哦，我就没啥事儿，我就睡会儿，眯腾会儿呗。那你上店里看看去。不用去，我那都已经不如正轨了，一切尽在掌握之中。妈，我做生意这方面还是挺有头脑的。哎，不是我搬弄是非啊，就我大哥这方面吧，跟我那就没法比。你看生意还没做成呢，一大堆乱七八糟事儿，这执照也没办下来，房子。草莓，那你还是睡吧啊。不睡了，不睡了，妈，咱俩唠唠嗑吧。来，你坐坐坐。你没事，我有事儿。哦，那用我跟你去不？不不用。哦，不用我呀？那继续睡。您来了啊，招聘服务员呢？啊，对，招聘呢。招的怎么样了？哟，看着招聘啊，来了好多人，可我们老板说了，那个不想招年轻的。为什么呀？他说待不长。哦，那倒是。哎，你念念这要求，你念念。要求男女不限，但必须吃苦耐劳，工作认真负责，有亲和力。你觉得说的像不像我？杜阿姨，您真会开玩笑。没跟你开玩笑，真的。我行不行？您啊，哎呦，您看您跟我们老板啊关系这么好，他怎么可能让您来当服务员呀？退休在家待着也没事，这不老有所为吗？还能锻炼身体，又高兴，还能吃蛋糕喝茶。这样，您要是真想来啊，您亲自跟我们老板说说。走，找老板去。走。哎。这老板怎么还不来呀？我都急死了。你有事儿啊？啊，我跟我老公都约好了，而且跟老板也请过假了，说的就是这个时间，还不回来呢。那你要是有急事儿，要不你先去办去，我帮你看一会儿。你会煮咖啡吗？那不会。不会。哎，这，你进来。
这样，要是有人来了，您就实话实说。咱这店啊，走到现在靠的就是实在。那个冰箱里边有蛋糕，谁要要啊，你就给他端上去。价钱在上面的吗？在呢，在呢，在呢。行，那你放心吧，钱一分不会少你的啊。好嘞，好嘞，阿姨，我走了。我就这样了，是吧？真谢谢您了，涂阿姨，我走了啊！啊，你去忙去吧。哎，您照应着啊！啊，没事没事。您要点什么？想吃点什么？你好，你想吃点什么？你想吃点什么？来一份下午茶套餐。哎，新来的吧？啊，是刚来的。对不起，您能告诉我下午茶套餐都有什么吗？就是咖啡配一块蛋糕。好。对不起，那咖啡我不会弄。那茶也可以。谢谢你啊。没事。是这些吧？对，没错。那我给你放在这里啊。如果方便，再给我一块湿纸巾和一杯冰水。啊，好。来，冰水。湿纸巾，谢谢，给你放在这儿啊。好，你请用吧。谢谢。您好，二位想点点什么？下午茶套餐吧。好吧。谢谢你啊。哎，如果再配上点音乐，那就更好了。音乐我不懂。哦，我是这儿老客人。像有这样的小情侣啊，你就放点温馨的。那你能教我吗？这老外啊，得给我劳务费了。走，我带你走。谢谢你啊，马上就来啊。哎，三位请坐，点点什么？下午茶套餐。下午茶吧。哎，要茶还是要咖啡啊？要点茶。哎，好好好。老魏，这回招的服务员可真不错，满意就好。满意。老魏，你给我来一个下午茶套餐三份啊。服务员，结账。哎，好，来来来，我来上。要茶啊。好。哎，来来来来，来小费不用找了。哎呦，那谢谢啊。走。来来来，钱放在这儿了啊。来来来，二位请坐，来点点什么？下午茶套餐啊。要茶还是要咖啡呀？啊，好。春芳。朱妈说：“新来的服务员，没想到原来是你。”哎呦呦！小心小心，看我。来，茶好了。哎，这工作感觉真好啊！蛋糕，蛋糕，要咖啡是吧？哎，咖啡，对对对，来，请用啊。要二位里面请，来来来，坐在这儿吧。点点什么？下午茶套餐。好的。哎，咖啡来了！来了来了来了！吃吃饱了？
也吃好了，小梅你慢吃啊。对，你慢慢吃啊。我也吃好了。嗯，锅里还有汤呢。啊？哦。啊，那妈，我撤了啊。好，你吃好了，撤。嗯，收了吧。又有啥事瞒着我吧？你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没什么事儿，没什么事儿。哎，你最近去蛋糕店了吗？嗯，没有啊。我最近不是忙愉快诊所的事儿吗？现在又没开了，哎，没心情去那儿。你怎么突然想起问这个？没有，我那天不是我去看凯文去了吗？完了，我去蛋糕店给他买了一个美好时代的蛋糕，他还挺高兴的。那您是不是想吃那蛋糕了？可今儿可能来不及了，明儿我帮你去。没想吃。这个挺好使的哈。您找我还有别的事儿吗？也没什么事儿。您是不是想问于快那个办公室有没有转租出去？啊，怎么样了？他，放心吧，于快啊，他是个有主见的人，这事儿他一定能解决，你就别替他操心了。我有想法，我想这减轻点你们的负担，我能不能再拿出点钱来补贴一下？不用嘛，这年轻人有负担是正常的。再说我们做儿女的，怎么好意思老要妈的钱呢？哎呀，都是家里的事，添砖加瓦呗。不用不用，真不用。妈，您真的没有别的事儿？没事儿。那没事儿，我就你休息会儿去吧。嗯，行。楼层不错，阳光不错，精心选的是不错。咱们开门见山啊，你觉得里边有问题？我知道有大问题，缺东西，缺批文执照。哎呀，你说我这事是不是干莽撞了？那当初你劝我呀，我还觉得这事挺简单的，没想到现在弄这么复杂。说实话，我现在都有点后悔了。我就是不太明白，你为啥不找我呢？我怎么找你呀？我还找你？你说我辞职的事儿给你添了多少麻烦，我还找你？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怎么也得等有了好事儿我再找你吧。你现在就可以找我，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就是好事。我什么意思啊？你看啊，你有房子，有设备，有你的技术，我呢？我有品牌啊，我有你现在最需要的批文。你说你这个诊所啊，咱是不是能换个思路？你就做我的合伙人，咱俩一起经营这个诊所，行吗？